要猫命的8大忠告，几乎所有的养猫人都不知道，你以为对毛孩子好的行为，实际上是在伤害它。以下养猫忠告，就算把刀架在宠物院的脖子上，它也不会免费的告诉你。我毕业以后呢，一直从事宠物行业，无论是吃饭还是睡觉，都在回答粉丝们遇到的各种猫狗问题。以下要分享的这几个养猫的小妙招，会触动我们这个行业的利益，只希望能够帮助到大家。只要你养猫，一定要点赞收藏好。首先，猫咪出现呕吐，比如说吐黄水、吐白色的这个泡沫、吐猫粮，总而言之啊，就在家无缘无故呕吐的时候，我们给它用上西米替丁，当天吃当天就可以搞定。第二个妙招，猫咪出现发烧、感冒、流鼻涕、打喷嚏，我们就用上阿莫西林加上一个双黄连，一天2次，喂上3天就差不多了。第三个妙招，猫咪这个嗓子里好像卡了东西一样，想吐吐不出来，想咽咽不下去。你去宠物医院，首先给你开一大堆的检查，没个大几百你都出不了门，这其实是猫咪啊窝壳了。解决这个问题也很简单，咱们就用阿莫西林加上甘草片，猫咪的这个窝壳就解决了。第4个妙招，猫咪突然不能走路，瘫坐在地上或者趴在地上，不吃东西不喝水，你去触碰它还会痛苦的惨叫，这其实是猫咪神经炎的表现。我们去药店给它买一个甲钴胺片，加上维生素 B1， 按照体重一天2次，连续给它用3天，情况就会有好转。第5个妙招，猫咪出现撅着屁股频繁的伸懒腰，还会出现食欲不振，这个时候你要多注意了，后期还会出现腹部疼痛，猫咪多半是有了胰腺炎。解决方法呢也非常的简单，咱们去药店买上一个美洛西康止疼片，加上一个胰酶肠溶胶囊，一天2次，当天就会有很大的缓解。这2样加起来呢还不到20块钱。第6个妙招，当咱们家的猫猫狗狗出现了一个细菌性、真菌性的皮肤问题，像这种小面积的红疹、红疙瘩，咱们先用碘伏给它消毒，然后再用上红霉素软膏给它涂抹，一天呢涂抹2次，特别管用。第7个妙招，夏天猫咪很容易出现毛发干枯、掉毛严重的情况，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每周给它喂2到3个熟鸡蛋黄，这个鸡蛋黄中含有丰富的卵磷脂，能够起到美毛亮毛、缓解掉毛的作用。1个月以后你再看它的毛发又光又亮。第8个妙招，当猫咪出现了频繁的抓耳朵、挠脖子、蹭墙、蹭沙发，在地上来回的打滚蹭痒，频繁的啃咬自己的身体，这只猫咪体内外有虫子了，严重的呢还会出现干吃不胖、呕吐甚至吐虫子的情况。那如果这个时候咱们抱着毛孩子去宠物店做一次常规的驱虫，至少也得个70-80，好一点的还得100-200，对不对？以后不要再去被割韭菜了。像现在很多的猫舍和流浪猫救助站用的都是这个惠利净的驱虫片，它是一个体内外双驱的，方便快捷、安全高效，对于猫猫狗狗体内的绦虫、线虫、钩虫、蛔虫、心丝虫，体外的一些虱子、跳蚤、螨虫等等，全部都可以去除的干干净净，一个不留。它里边的成分都是植物的成分，温和不刺激，不伤害猫咪的肠道。这一瓶里边呢是100粒，每个月连续给它喂5天，猫猫狗狗体内外的寄生虫全部都会去杀的干干净净，而且它的适口性非常的好，奶香口味的，猫猫狗狗闻了都会主动过来吃。这一瓶的价格还没有毛孩子在店里做1次的价格贵，便宜好用，起效快。这个惠利净的厂家链接我放在了店铺的橱窗里，找到这个惠利净，赶快给毛孩子带回家喂起来就可以了。愿天下所有的毛孩子呢都能健健康康的成长。